我们常说生命在于运动，很多人呢有晨跑的习惯，而跑步呀也是最佳的长寿药。但是你知道晨跑从几点开始最好吗？应该跑多长时间呢？其实很多人都跑错了。那每个人晨跑开始的时间都不一样，有的人可能5、6点就起来跑步了，而有的人10点才开始跑。其实呢，如果是夏天，建议大家晨跑的时间最好在6点到7点左右，因为这时候空气比较清新，而且还能够让你保证充足的睡眠，让心肺、大脑都能够充分的活跃起来，所以这时候跑步呢是最好的。那还有建议大家晨跑前最好不要吃早餐，不然对肠胃健康不利。每次晨跑的时间最好不要超过40分钟，跑时间太长，很容易给身体增加负担，就达不到锻炼的效果了。虽然晨跑对身体有好处，但如果在跑步时出现不适的症状，就要停止跑步进行休息了，以免给身体带来伤害哦。俗话说，筋软1寸，寿长10年。因为人的筋之根在脚部，所以养生要先养脚。在我们的脚底就有根筋，这根筋越软，对长寿越有帮助。下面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可是比泡脚10次还管用呢。端坐在床上，两脚脚掌相对，然后相互的拍打5分钟左右，要有节奏的拍打。这样拍打可能脚底的凹陷拍打不到，这时就可以用左手拍打右脚脚底，右手拍打左脚脚底。那经常这样拍打，可以将脚部的筋拉软，让身体变得更强壮，能起到延年益寿的效果。大家还可以在晚上泡脚的时候多按一按脚，也能够起到养生防病的作用。最后提醒大家，虽然拍打双脚有养生的效果，不过也要适可而止，不要拍打时间太长哦。入秋后天气比较干燥，很多人有手脚干裂脱皮的情况，尤其是脚后跟，严重的还会出血。那脚后跟干裂是怎么回事呢？可能是身体在提醒你：一、缺乏维生素。我们身体是需要足够的维生素供给的，如果缺乏了，身体就可能会出现问题。而维生素 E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 是保持皮肤弹性的3种维生素，如果身体缺乏了，皮肤失去弹性，就可能会出现脚后跟干裂的情况。2、血液循环不畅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很多人都喜欢待在室内，这样长时间缺乏运动，容易使血液循环变慢，而我们的双脚又属于神经末梢，这样会影响到脚部的供血和代谢，从而使人出现脚跟干裂的情况。3、肾气不足。脚后跟这个地方和肾有很大关系，如果经常出现干裂，有时还会发痒的情况，可能就是提醒你肾气不足了。大家要注意，血管遍布我们全身，全长有15万多公里。如果血管出现堵塞，那么身体就会瞬间垮掉。那血栓堵在哪里都很危险。那该怎么预防血栓呢？在我们脚上有一个化血栓开关，打开它有很好的疏通血管的作用。这个开关就是我们的脚踝，每天睡觉前多动一动脚踝，能帮助清理血管。方法很简单，平躺或者是坐在床上做勾脚的动作，双腿向前保持伸直，然后用尽全力向身体这边勾脚尖，坚持5秒，再用力的向下绷直脚背，这样反复勾脚50下。这个动作有利于血液循环，疏通血管，对血管内垃圾毒素的排出有很大帮助。大家睡前做一做，会感觉全身经脉被拉动了，能够缓解身体疲劳，有很好的助眠效果。长期坚持练习，血管干净了，血栓也不敢来打扰了。那这个动作无论哪个年龄段都可以做，对身体有很大好处。我们身上有很多的穴位，那按摩穴位呢也有很好的养生效果。在我们脚上就有个皇帝穴，经常按一按，对血管、心脏都有好处。这个穴位就是公孙穴，公孙穴是8脉交汇穴之一，属足太乙脾经，在我们脚的内侧，第一指骨基底的前下方，赤白肉际处。按压时呢，会有酸胀的感觉。平时按摩时呢，可以用大拇指指腹按揉，力度可以稍微的重一些，每次按摩3到5分钟，每天早晚各按1次。那中医认为脾统血，所以按摩公孙穴有健脾生血的功效。而且公孙穴可以调动全身，对5脏都有很好的调节作用。
没事的时候就按一按，能够打通心血管，对身体健康有好处。中老年朋友可以尝。大家都知道，脾胃关系着我们营养吸收的问题。如果脾胃不好，身体吸收不了营养，就会生病。所以脾胃不好要及时调理。其实，在我们脚上藏着一个健脾穴，经常按一按，有健脾养胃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就是太白穴。太白穴是脾经的原穴，健脾补脾效果非常好。在脚的内侧，脚大拇指往后2厘米的凹陷处，具有健脾益气、理气和胃、祛湿止泻的功效。按摩时用大拇指指腹按揉就行，每天早晚各按1次，每次按揉49下即可。左右穴位都要按到，力度要均匀、柔和、渗透，感觉有酸痛感为宜。那经常按摩太白穴，对缓解胃痛、腹胀、腹泻、肠鸣、消化不良等都有很好的效果。那肠胃不好的朋友可以试着按摩一下。脾胃不好的，平时还要注意饮食，多吃一些容易消化的食物，少吃生冷、有刺激性的食物，这样才能保护好我们的脾胃。在大多数人的意识里，认为喝粥是养胃的，所以肠胃不好的人就经常喝粥。但为什么有些人喝完粥之后会出现不舒服的情况呢？那喝粥到底是养胃还是伤胃呢？首先，对于肠胃健康的人来说，是喝什么粥都可以的。但是呢，对容易胀气的人来说，建议喝粥的时候尽量不要喝豆类的粥，因为这样容易加重胀气的情况。还有消化不良的人也不适合喝豆类的粥，容易给肠胃造成刺激。而胃酸少的人是不适合喝小米粥的，因为小米粥容易刺激胃酸分泌，使人出现腹胀、消化不良的情况。所以喝粥养胃也不能随便乱喝。除了上面这些，有2类人最好一口都别喝。第1类人有反流性食管炎的人，因为粥是流体，如果这类人喝粥，很容易导致胃部反流，不利于病情的恢复。第2类人有胃溃疡的人，胃部有溃疡的人也是不适合喝粥的，因为喝粥容易刺激胃部，导致胃酸分泌增多，对胃黏膜造成损伤，会加重病情，所以大家也要注意。很多人身体肥胖是因为身体经络不通，那今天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用1根擀面杖帮助疏通经络。第一，用擀面杖擀我们的大腿和小腿，因为我们的大腿上呢有很多条经络，所以用擀面杖来回的这样擀大腿和小腿3分钟，可以帮助疏通经络，促进消化和加快新陈代谢，能够让脂肪加速消耗，能起到很好的瘦腿的作用。第2，用擀面杖擀我们的带脉。带脉是一条横向的经络，如果带脉堵了，脂肪就会堆积在腰腹部，使肚子变大。这时我们就可以用擀面杖沿着腰部周围这样来回的擀3分钟，这样坚持一段时间，对打通堵塞、加快脂肪消耗有帮助，肚子赘肉也会慢慢减少。那减肥减不下去的朋友，不妨试试上面这个小方法吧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哦。很多人由于坐姿不对，低头玩手机，导致颈椎越来越不好，经常感觉脖子僵硬、颈椎酸痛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大家千万不要拖着不去管。如果颈椎不好，也会影响到大脑供血，对身体健康有很大的危害。下面教大家2个拉伸小动作，可以帮助打通淤堵，让颈椎更健康。动作1，自然站立，将左腿向前迈1大步，左腿、大腿和小腿保持垂直，右腿保持伸直，上半身腰背挺直，头部尽量的向后仰，同时双手向上伸直，手臂和头部一起向后，坚持10秒，再换相反的方向。每天这样拉伸可以疏通经络、舒筋活血，对改善颈椎不适有很好的效果。动作2，跪立在垫子上，双腿并拢，让臀部尽量的坐在脚后跟上，然后上半身向前向下伸展，同时双手也向远方伸展，让自己的胸部尽量的靠近垫子，额头和下巴也触碰垫子，这样坚持10秒，起身还原再做。那这个动作可以放松肩颈部的肌肉，对颈椎健康也有很大的帮助。上面这2个小动作，每天睡前抽出10分钟的时间做一做，不仅可以保护颈椎，而且还能够改善脑部供血，
可以说对身体大有裨益。现在的人由于长期站立、坐着，再加上不运动，越来越多的人呢出现颈椎问题，所以呢要做好预防工作。下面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动作，每天做一做，可以帮助改善颈椎，比贴膏药管用多了。这个动作很简单，先保持一个站立的姿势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然后将左手放到后背，右手手臂抬起，放到我们的胸前，手掌呢立起来，然后向左侧平行的推出去。推出去的同时，头部向右侧看，这样坚持5分钟，还原到站立的姿势。再换另一侧手臂，重复这个动作，这样左右交替为一组，每次做49下。这个动作可以活动到肩颈部的肌肉，促进头颈部的血液循环，疏通淤堵的经络，能够很好的改善和调节颈椎问题。每天坚持练一练，帮你远离颈椎病困扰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吧。